Hello，大家好呀，我是小杂莫。现在官方的话不是说 PC 加账号维护只能扫码登录吗？然后就有小伙伴们遇到了这种问题，就是手机扫码登录之后发现账号不对，这是什么情况呢？首先的话，第一种就是如果你当时 PC 玩的是安卓，你用苹果手机扫码的话是登录 iOS 端的，所以你要用安卓机扫码。那如果你用安卓机扫码登录还是账号不对呢？那就是第二种情况，检查你是不是到应用市场下载的渠道服，基本上手机应用商城下载的都是渠道服，那怎么区别呢？看看你们的六人格角标有没有一字，有的话那就是官服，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是渠道服。官服的话一般要打开浏览器到官网下载，如果你单纯的输入六人格的话，可能会被前排的一些渠道服广告引导下载成渠道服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这个官方的网址。还有一点就是下载的时候会提示你什么普通下载啊，或者是安全下载，这个大家都会一定要小心。但凡是引导你们去 APP 下载的，都是渠道服，所以大家要学会辨别。另外呢，即便你在官网正常下载了，安装的时候它可能会提示你说什么。有应用有风险，然后建议你到应用市场下载，这也是在引导你去他们那里下载渠道服，所以不要信。说了这么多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学会辨别。好了，以上的话就是这期视频内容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